3架美军直升机公然闯入俄国领空，俄军发现后立即发出严正警告，要求立即撤出本国领空。美军却死皮赖脸地说他们是来抓恐怖分子的。俄军立刻启动防空系统，锁定其中1架直升机，并同时警告美军如果再往前一步，必将给予火力打击。然而美军并没有折返的意思，只是一再请求俄军不要开火。在多次警告无果后，俄军那是一点没惯他包，直接发射2枚导弹。飞机上的9名美军当场升天，剩余2架直升机撒丫子就跑，绕过山脊逃出了导弹打击范围，然后冒着与俄军全面开战的风险，前去拦截那辆运送核弹的卡车。此时卡车在边境接受盘查时，硬闯了俄军边防检查站。卡车在突破边境线一路狂奔，车上的拆弹专家还在加紧拆解电线，以便一个人就能引爆核弹。就在这时，美军通过卫星侦察到卡车位置，2架直升机很快就追踪过来。科特将军看到美军，二话不说，抄起手枪就是一顿对射。卷毛男趁乱跳下卡车，带走了1枚小型核弹头。刚才没有占到便宜的美军立刻加速飞到桥头，然后瞄准驶来的卡车。一声爆炸，车辆竟然毫发无损。原来美军没敢直接炸毁卡车，不过卡车司机也被刚才的袭击吓尿了，方向盘都掌握不明白，一头栽向护栏，悬停在桥边。武装分子立刻跳下卡车，刚要准备反击，就被直升机的重机枪给压制住。随后上校所降到卡车上，一枪解决了1名武装分子，但是却被藏在暗处的将军偷袭，2人顿时扭打在了一起。随着卡车的剧烈摇晃，挂在卡车上的电线也随之崩断。就在上校被绳索缠绕窒息时，直升机的队友立刻将他迅速拉升。飘摇在空中的窒息感愈发强烈，于是上校用刀割断绳索，又调回到了卡车上。将军本想上去补刀，没成想被上校一刀刺穿脚背，狙击手随即一枪入魂，随后让队友放下线来。就在卡车坠落的一瞬间，上校将8箱核弹勾住，随后上校通知给指挥中心时，却被告知还少了1枚核弹头。美军在打扫战场时发现爆破专家还活着，最终交代了另1枚核弹的去向。原来那颗核弹是留给纽约的，现在已经以外交机密文件送上了飞往美国的飞机。一场核危机即将上演。